Hello， 轩轩儿。Hello， 六六六，来六六六。怎么会讲？等我一下哦。主打小竹竹 APPLP 播什么很鬼南爷卓范卓范杨俊莹南爷晚安卡车晚安泡芙 Hello 谢谢你今天也来看我的直播 Kevin Hello 谢谢卡球的枫叶 Hello 西洛哥吗是 Kenan 昨天的直播还不错吗？眠たい顔や。ほんまに？確かに眠たいかもしれない。有点想睡觉。好乖哦，我最近超乖的，最近都有去上课。パプリカ花が咲いたら晴れた空に雨をまこう暴動你怎么看起来很累怎么办看起来很累吗没有啊没有啊好看起来还好累所以摸皮一下这样看起来不累了吗白一点这样看起来不累了吗？调白一点。嗨 ，Marty 叶龙。昨天攻击性很强，因为我跟美玲一起呀、啊。谢谢 Marty 的啾啾，还有吉米企鹅。昨天害羞的事啊，超可爱，有没有？而且那个台词很棒，对不对 ？Hello， Hello Black Vito。豆芽Hello 爱鬼仔嗯有好一点那就好啦エビフライさんエビフライこれ誰だ誰だエビフライ谢谢エビフライの告白气球ちょっと待ってポケナイカさんじゃないか分かんないやミン Hello 四推等一下我慢慢念李天天阿堪我是个人脸不知今天的背景怎么有开关换位置的诶没有换位置啊我等一下哦之前没有吗啊之前有点斜一点就这样吧应该是这样之前就这样然后今天就这样没有换位置啊明谢谢你的我来签到谢谢给我讲的玫瑰谢谢 Epiphany 炸虾的告白气球新秀选票按 Only Alpha 杨哥 Hello 落日 Hello 命谢谢你的玫瑰雷甲国境 Hello 阿哲空包我们也很铃铃儿 Q 长谢谢你的玫瑰谢谢命的我来签到加档二三好久不见二三长恩 Hello 明爷好热哦今天怎么这么热麻油怎么了怎么了今天的发型要怎么样呢好像日本人的感觉哈哈比修野毛球的影片我有看啊本文 Hello 洋洋谢谢本文的新直放二三麻友晚安安北宫 Hello 哈哈哈哈哈你好 Hello 晚上气象降下来真的吗是我觉得很热耶泡面不灵阿紫
冰池 ，Hello， 很厉害吧？那个羽毛球冰，超厉害的，就是从后面这样打下去。Hello， 中根尼，陈先生，超酷的，对啊，背后一拍，对啊。Tater， 棒棒，我等一下要讲昨天的直播的事情，大家有看吗？大家有看那个烂梦成真？谢谢猫大连二三，谢谢二三的运动猫，猫猫一线不可能了，谢谢了。我在做的是看了又看，对不起，我玩游戏真的不行，玩游戏玩得太差了。诗雅一直不会念我的名字，对啊，空空啊，谢谢不离这是空空不离，嘿空空，上瑜伽课太好了，谢谢了，拜拜二三，拜拜，加油，空空，谢谢你的运动帽帽，那一讲解代志都给我，有爱讲起来。小没有，是你进攻的方式太容易看破了。我跟你讲，为什么我那么明显，是因为我以为美玲很笨，然后就是讲一讲就会长出来，我以为了，然后结果她意外的聪明。先离开一下，刚刚下班，好，等你回来。士大夫 ，Hello。快被什么？快被诗雅超度了。平安章没有你，平安你这个位，我希望。陈诗雅讲，格斗 Hello T， 我们美玲最聪明好不好？哪有哪有，他不聪明哦，太好笑了。毛里斯报复大叔 Hello， 昨天的直播真的超好玩，然后我跟美玲一直笑。回公司的路上，我们一直笑，一直笑，在车上一直笑。阿奎，臭阿奎，可是昨天玩得太累了，因为太好笑了。我的腹肌，説明那子没接待的呢？誰が？私が？我吗？你说第一关吗？第一关我们玩那个中文单字的那个吗？可是那个题目很难呢。你知道，我是什么什么诗雅格格吉祥，还有什么？说到美玲就是玫瑰，还有什么？就是很难呢，真的很难呢。不要跟美玲一样，好不好？因为美玲，我就跟你说，握手会，美玲的第一题就是握手会，我就跟他说了，你不可以比手画脚哦。然后就好好，我知道了，就这样哦。然后第二题也是，他直接讲飞机哦，365天的纸飞机那个，哪有一样？我比较好，好不好？但秉涵真的太弱了。Hello， 宣雅，你知道，比的人感冒了，比的感觉了吧？对对对啊，真的。阿奎，谢谢你的应援棒，蹦蹦不灵，雷哥 ，Hello， 一脚给你啊什么的，麦当劳，是啊，你可以说队长的新节目啊，那个你会知道，就是当时真的什么都想不到 ，Yet Charles 低调 ，Charles Hello 晚上好，科科 Hello 科科，那是因为题目太难了，绝对不是美玲，哪有很难啊，握手会跟365天的是飞机飞机也飞机，纸飞机哪有呢？谢谢雷哥来看我的直播，博可吗？博是乙吗？我不知道怎么念。韩语可能是给的最初的。这不能念，这等呢？这等呢？你说那个疫情太严重是吗？文 ，Hello， 轩 ，Hello， 文凯002。是博弈哦，真的有，对耶，好开心。有喜乖乖 ，Hello， 洛洛。でも中国語の能力にも TTP に関する知識的に、啊，確かにね。そうかもしれない。嘿，柳溪 ，Hello， 大家好。
欸，我想要再玩一次那个游戏，我觉得蛮好玩的，我下次一定不会输给美玲的。我以为美玲最单纯的那种，结果平安最单纯，好可爱耶，超开心的。可是我觉得诗雅超棒的，如果主持人不是诗雅，就是我们很乱。我觉得玩得太开心这样子，我觉得要挑战台语，台语我不行耶，台语我一点点都不知道耶。阿弥拜僧上官，上官吗？上官，蹦蹦不灵，阿弥谢谢你的玫瑰。他要讲什么？这几天我做什么事？我想想，最后的 game teammate 助け合いするかと思ったね。也需要怎么算哟？就是昨天的那个第三关呢、啊？阿弥，谢谢你的玫瑰一盒 ，Hello。第三关那个问题呀、啊，就是美玲有什么愿望，哪个愿望这样子。然后我跟平安有讨论说，愿望的比较难的中文词是什么？然后因为美玲的中文没有到非常非常非常流利，所以想说什么期望啊，或者是有什么就是愿望的比较难度有难度的中文词，然后让他说你要期望什么之类的，然后他会说期望是什么，然后我就想说哦是愿望啊，然后他就说你该怎么样，是我以为是这样子回答，可是我们也没有想到愿望的难度比较高的中文词这样。奥语，威尼 Hello， 还有进步那一题其实超好进攻的，我以为你会先死掉。不会啊，きれいですね。ボンボンブリン，你说我吗？そうです。だから俺は俺ごときなので。マジで？好难过，勇哥，真的假的？是粤广东话啊，粤语哦，粤语广东话更不好嘞。黑柳溪晚安啊，麦哟，ヤマルブ。声を聞かせて、ほんのちょっとでいいから。あ、太郎が来たよ。昨日も見てくれてましたね。昨天也有来看的吧？开心开心。気づいて欲しくて、やっぱり中国語流そう。さっきはパプリカ流してたんだ。パプリカ花が咲いたら晴れた空に晴れ、なんだっけ、種をまこう。マヨ、你有看过刘家的猫吗？没有耶，还没看过耶，就是很少见面啊。中文歌排行，好，就这个吧。セミナーさん、好久不见，久しぶりです。愿望哦，如果说想要成为什么样的演员之类的，有机会吗？他还蛮聪明的耶，其实。花生糖 ，Hello， 花生糖。あくしてほんまにビリキンの、ちょっと聞いてみるね。でね、どうしよう。私が聞いてもね、でもね、どうするかな。ちょっと聞いてみます。そしてちょっとオフィシャルサイトとかなんかにできたらいいな。日本妹子 Mino Hello， 我也是日本妹子。大丈夫、俺はシンガーファンのジョージさっき話した。あ、確かに。え、何？あ、ちょっと混ざってしまった。シンガポールからメンバー応援してください。シシェに。確かにね、確かに、ごめんなさい。めいちゃんこんばんは。あ、田中、ハロー田中、昨天有看啊。日本对台湾入境限制有一段时间没办法去台湾，感觉很遗憾。真的假的？你们没办法过来台湾吗？因为我姐姐说她生日的时候想要来，对。可是这样子的话就可能没办法哎。刘家的猫其实不太喜欢给人抱，真的。哎，这个怎么念呢？什么什么路？路什么路？什么什么路？哎 ，Hello 提灯 ，Hello 爷。
仆人为诺爱吃荞麦面荞麦面的玄勋现在日本可以来台湾吗？可以吗？扬州你是个哎，そうなの？じゃあダメじゃん。念726，还有726，726。香港现在哪里都不能去，真的假的？几乎锁国了，真的假的？昨天刘佳给我们看他的猫，好可爱吗？他是什么猫咪？要自主隔离哦，是哦。日本也要哦，我以为韩国跟中国大陆香港那边等于变相不能来台湾吧。哦，確かに週刊開始から台湾。確かに。でもね、めっちゃ思ってたんか、如果是日本粉丝能过来握手会的话，因为我们的 mini concert 是平日办嘛，在平日办嘛，所以想说11号、12号、13号刚好来台湾，然后握手会，然后加上一个 bellflower 组风铃草组的 mini concert 这样子。我想说如果没有一起的话，可以3天这样子 AKB48 Team TP 的旅行奖。 I know that feel bro。玲玲儿，阿水，啊，胡伴猫，还没想到这日本暂时先别飞比较好。是哦，棒吗 ？Hello， 还没想到 ，Hello， 谢谢你分享直播间，飞兜兜的肉，炸工啊，怎么啦？晚安。せっかく台湾来たのに全部お高するのもったいなすぎる。哎，没有啊，很棒啊。这样子也很棒啊，小和和，哎呀，魔鸡太可爱了，我超想要拍照。现在的魔鸡就是，哎，怎么讲啊，好可爱，魔鸡，哎呦，好可爱哦，怎么办？超可爱的，想要给你们看，可是我的房间有点乱，所以没办法给你看。啊，那我模仿刚刚好了，就是他的手手在这，然后他的另外一只手手在这，然后这样子看着。看上面睡觉的，超可爱。你们不懂的，小何太太刚刚查了，刘兆的猫他听不懂日文，他听不懂日文，来，快来拍照起来贴文。天就不什么什么，是感觉，そんなのつらい。日本要来台湾，到台湾后要隔离14天，除非你有那么多时间，不然无法。哎，那我可以问你很坏的事情吗？有点坏坏的问题吗？就是因为呢，我第一周几乎没有去上课，但有去上课，可是有点怎么讲？第一周好像去了几堂课，然后其他没有课，然后我以为不会点名了，可是他们好像有点名第一周，然后如果我。我跟老师说，因为我要回去日本，然后自行隔离的话，隔离，自行隔离的话，他们需要，我需要证明吗？还是不用？就是口头上说，哦，我是从日本回来了，所以第一周没有去上课，这样子的话不行吗？啊，说错刘家的他啊，猫咪听不懂中文，哎，真的假的？哎呦，家当 ，hello， 提灯，职业可不想去上课，傻眼，要啊，哦，需要哦，好吧，所以今天你都给的搞的，哦，好吧，机遇等不起耶，啊，都会有机遇的，哦，好吧，没有啦，开玩笑啦，必要的话有路啊，真的哦，要证明哦，好吧。你那时候问刘佳，好 ，OK。那我们谢谢你的支持。太贴心，谢谢你追踪了直播主播。这里有我的 IG， 谢谢你追踪我。看就说啊，哦，有些严格的是可能要出入境证明。他的猫咪是公的。Hello， 奶奶。ねえねえ、ハロー、太郎、お帰りなさいませ。真的是大学生吧？那心疼他不去上课，没有了。
哎、欸，我今天超级超级认真，好不好？我刚刚去上课，然后有什么讨论会之类的，我就很认真呢，超级主动的，什么什么什么 Washington 什么什么的。你是日本人啊？对啊，贴心。Hello， 我是日本人，来自大阪的藤井麻友。老师上点名言的话，跟老师说有工作。哎，我有跟他说过啊，上学期我有跟他说，一位老师说，不好意思，老师，因为我有工作，然后没办法上课，可能要是什么跟老师请假之类的。他就说，你是来台湾干嘛？你是来台湾学习读书还是来工作？你是大学生，主要是要读书，那你不行这样子讲借口请假。然后就说好吧好吧，没办法，有些老师真的很认真。星辰爱龙骑士点周，谢谢黑流星的运动帽。第一 Hello 战友，谢谢你的运动帽。我这边那边 girls in high， 好古怪。老师也没有说错，对啊，没有错啊，真的没有错，有这种回事，对啊，好久没有看到这种老师了。TBC 说，对啊，很严格嘞，大阪人跟台湾人一样很热情耶。对啊，你有去过大阪吗？贴心，留言一直しません。当然谢谢你的 love， 谢谢你的 love。哎，我跟你说贴心，昨天我们在我们在 Run Live 这个 Run Live， 什么Run Live 跟 AKB48TP 的官方合作，然后有一个直播节目叫做《浪梦成真》，好像可以看回放吧？那你可以查一下 YouTube 上可以查一下《浪梦成真》第二集，台日语言召唤学校，还蛮好笑的，就是我。玩游戏玩的超烂的，不是啊，又不是说我借口不念书。吉川间隔，谢谢你的一元半。Ask good night， 冰淇淋 ，Hello， 不可能说不准请假就不去 TP 的工作吧？嗯，有回放，对啊，田中，谢谢你的心心相印，话听，好哇、啊，田啊 Q 加，没有，但我的初中同学有去过。哦，你说大阪吗？同学有去过，那同学喜欢吗？谢谢炸虾的人气卡，感谢感谢。现在时间观众比较少。啊，刚下班，好像大家都还没下班是吗？可是这样怎么办？下个礼拜的平日的 mini concert， 现在如果还没下班的话，七点来得及吗？现在有七个人在直播哦，难怪是安妮哦。我要听什么歌？大家想要听什么歌吗？快，那不然我自己决定喽。我要听什么歌呢？是安妮啊，对啊，是安妮哦。可以请假一个小时。嗯，大阪很棒耶、yeah， 大阪很棒，大阪女孩也很棒。让他说哦，请一个小时哦，是这样子哦，好棒好棒。嗨，双起灵可爱，谢谢谢谢你的可爱。主播辛苦了，我不辛苦。你们想要听什么歌吗？我想想哦，那个叫什么怎么了的唱怎么了是我突然忘记他叫什么名字，怎么了啊什么的，什么的啊，那个叫什么，我突然忘记了，失忆了。马友，你台语有进步了，比较进步了吗？啊，对，周星哲，对，周星哲，周星哲 yeah， 我想听他的歌，我很喜欢他的歌，你们喜欢吗？可是我喜欢听他的歌，可是我上次去 KTV 的时候发现他的歌太低，没办法唱。对，以后别做朋友，嗨，朋友不能接受。昨天ルカちゃんの配信で演歌とか聞いた、演歌ルカちゃんっぽいね。最
一盒好了，一盒。你们有失恋过吗？我想要听大家的失恋故事哎，我想听。大家有失恋过吗？可爱 ，Hello 一盒。因为周星哲的歌还蛮多失恋的歌，可是我目前这几年真的没有失恋的感觉，所以我听他的歌觉得。哦，好怀念那个感觉，可是又忘记那个感觉。才不跟你说为什么啊？可来跟我分享一下嘛。小胖 ，Hello， 妈会台语哦？不会耶，会啊，会，会一点点，一点点。土豆 ，Hello， 土豆，美丽的日文歌超好听。哎呦，我也可以唱日文歌的说。Judy，Hello， 我觉得我唱中文歌没有很好听，我觉得就是应该是。咬字的问题吧，对，日文歌比较好唱。ヤマルブ，Hello， Judy，Hello。玛雅明明是台湾人啊，好笑。哎，我跟你说，昨天被吓到的事情，就是我同场。我是什么小吃哎、欸、什么忘记了哎、欸、忘记了又忘记了什么怪小吃警怪然后小警大怪什么的忘记了反正就是没事小小的事情就会被吓到的人可是呢昨天真的被吓到的就是我出门去上课那时候有一个像长得很像越南人的台湾人就冲过来就是用很快很快很快哎、欸、对对对大惊小怪对对对哎的那的给对冲过来用冲的过来大きい驚き小さい怪しい哦なるほどね Hello 娇娇娇单身二十年没有体验过立维那感觉被妹妹嫌麻烦的那段时间哦有那种失恋的感觉なるほど原来是这样子哪里耶 ？Hello， 哎、欸，我说，就是一个男生冲过来用跑的，然后我以为他在运动而已，然后我就让开，就是我以为他要跑步，他在运动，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说嗨，然后我以为他是越南人还是我不知道，就反正不是长得像台湾人，所以我就说 Can I help you？ 然后他就说。啊，你不是台湾人哦。然后他后来跟我说，你会讲中文吗？我说讲就讲。然后他说我想要认识你耶，我刚刚看到你，我觉得一定要跑过来，然后我想要认识你。我觉得很傻眼哦，我以为是什么问路还是怎么样，然后想要帮忙他，结果想要认识我而已。然后但是用冲的过来，然后就被我吓到。后来我就。没有理他，然后就走一走，然后他一直跟着我，跟着我差不多五分钟，会不会吓到？我真的有点吓到哎，就是我之前也有被搭讪过，但是没有那么久。他跟着我，这好危险，对不对？超级危险的，我也觉得很危险哎。前女友不知道在干嘛，前女友都当妈了一下。这妈妈了，真的，佩森怎么冲过来？对，嗨，老贴心，谢谢你。好像有点危险，对，直接去派出所。可是我不知道在哪里，派出所在哪里？汉克 ，Hello， 可乐里搞一个馒头。过来，什么都要来，汉克 ，Hello。抱着我哭，手机拿起来叫警察局吗？说警察局吗？真的吗？这样子有用吗？可是他后来跟我说，哦，我没有一直哎、欸、什么啊，我没有一直要跟着你啦之类的，然后他就走了。你说中文好好听，真的吗，汉克？谢谢你，谢谢你，香菇，谢谢。要是我直接给他一圈，你说我猫犬吗？我也想要认识吗？你一直认识我了。啊，我知道了，你知道什么 ？Hello， 香菇，阿瑶瑶 ，Hello， 阿瑶瑶。哎，我发现我昨天看，因为我昨天直播玩得很开心，然后我就看了一下，说哎回放吗？我后来发现，就是我现在在听
的中文，就是我的脑袋里面的我讲的中文那个感觉，跟我听我自己听我讲中文的时候的我，哎，等一下有点复杂。我说，哎呦啊，不知道有人可以帮我解释吗？哎，谢谢等文的鲜花。我说，啊，我说我现在讲中文，然后现在听我讲中文觉得还蛮流利的，但是我看我自己在荧幕上讲中文的时候，我觉得我中文讲得很不好耶。 我是这样觉得，因为我习惯听台湾人讲中文，然后我懂诶，他是不是有口音之类的，所以就是我听我自己讲中文觉得很有口音，听自己讲中文的感觉不一样耶、yeah! 对，简单讲，对，就是这样简单讲就讲四代。哈喽呱呱，谢谢你的枫叶。麻油饭几何趣味好笑，如果有机会什么踢下去哈哈哈哈。那我知道焦ってたから、焦ってたから、感觉那个人很北齐。不要让我讲出来，真是的，我的黑历史了，我刚刚没有脑袋空空的，然后直接念出来了，真是的，北森不要让我讲出来了。周道飞加好，呱呱谢谢你的枫叶，谢谢谢谢本文的鼓励。跟我自己听自己讲日文的时候一样，对，口音真的还是有。哎呦，我要念，我要怎么办？我要可以陪我练习中文吗？从头从零开始，因为我不想要，我好像来刚来到台湾的时候，我的目标就是十年后，我想要讲跟台湾人一样的、一样好的中文。就是完全没有口音的那种。哎呦，你是我听得懂哎，听过讲中文最好听的日本女神，谢谢你，太好了。阿翔哈喽，本丸谢谢你，花生糖谢谢你的人气泡泡，谢谢本丸的鼓励，谢谢花生糖的人气泡泡。香菇谢谢你的鲜花，跟我照镜子的时候一样，感觉镜子里面的我比较帅我懂那个感觉。あ、焦ってたから喋り方もちょっと変だったのかな、そういうことかな、日本語喋ってない。佩拉 Hello 佩拉，那你 purple morpho 发音要学好。好，我身为台湾人自己讲中文都有口音了什么意思？那我开始念 purple morpho 好了。等一下，我要看那个，不然我不知道顺序，忘记了。等一下，我先念。等一下哦，快点。这样。好了，大家要好好听。purple morpho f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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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 fa da ta la la ge ke he he zhi chi shi ji qi xi zhi chi shi yu zi qi si yi wu yu a a o o ma a o e o i a o n an nR 可以吗？哪里有发哪里有口音，你就要跟我讲。周星哲好听死了，真的，台湾人的中文发音哦，难了很多。小羊 I 不错了，比我标准多了。反正我当初不会注音，直接学汉字。安跟恩啊、哦，这个。嗯吗？等一下，这个锅没有电了，哎呦怎么办？等我一下哦，因为没光了。
没刮了就没有很好看。耶、yeah, ，有光了，这样。哒哒哒哒哒哒哒。嗨，我看看，等一下哦，砰砰声可以了啦，后面完全听不懂。没，这没干嘛，等我们再来。嗯，不，哎，嗯嗯，不一样。嗯嗯嗯嗯嗯，好难哦。嗯嗯，哎，转舌音有点难，转舌。支持支持是日，支持是日。嗯嗯嗯嗯嗯。Hello， 坤坤，你洗脑爆料了，因为昨天上课上日文课嘛，上日文课嘛，所以今天要学，不是今天要陪我学中文。明天空跳得很好哎，谢谢你洗脑。大阪女神都像你这么漂亮吗？没有没有，我特别漂亮。对，大阪女孩就不会谦虚。台湾人比较，基本上没有转收音哦，也是啦。谢谢本王，谢谢本王的鼓励。不要一直嗯嗯，感觉好像对我撒娇，才没有。Jack 旋律 ，Hello， 你中文日文好，要学什么？没有，我想要完全没有口音的那种啊，可是我好像没办法。安安刚 ，A N A N 那个 A N 跟 A N G 那个没办法，哈哥谢谢你追踪我，要追踪我的 I G 哦，谢谢。正统中文有转舌音，传到台湾来，因为台语客语没有转舌音就消失了。对啊，所以有时候听不清楚。昨天差点被卢卡调走，还好马友今天开我会。你不要走，你不要走，不可以走。你的心我已经抓住了。虽然其他产业都放弃了，完全没有要推我入坎的想法。对啊，没有，你是美玲的。然后你一直给我放沙，我很开心。有没有？我想要成为一个放沙很好的成员。不然你们来看你也是。就是看成员一定很开心，可是如果跟成员互动的话更开心呀、啊、那我也想要跟你们对互动。外国人要练到说中文没有口音真的很难。嗯，哎，犯沙啦，犯沙犯沙不是犯沙，对不起，犯沙。你连台湾西打咩，我一直唱声你在看我的错觉，那不是错觉哦，我的互动就是乱讲话。对啊，你太乱讲话了。刘家的中文蛮流利的，当然了，他来台湾几年了，比我久。你听得出来台湾腔跟大陆腔吗？有啊，咱们去哪儿吃饭呢？嗯，那有什么？就是。什么时候？那种就是比较大陆的感觉，不知道。那的犯沙可是很厉害的呀， yeah! 太开心了。怡恩是怡恩的恩是恩吗？恩吗？是恩吗？怡恩恩恩恩恩恩恩，不知道哎、欸，是我念错念对了吗？佩森偷某切耳东东。咚！那天迷你控玩 staff 看见那张熊妹一直笑，看见那张熊妹一直笑，一直笑。谢谢香菇，谢谢香菇的四叶草。那个我会模仿大陆腔，翻什么词？翻什么词？卡泰兰，卡泰兰还是咪得？卡泰兰，花生糖，嗯，对。嗨 ，Cakes， 天然 A 麻油啊，什么东西？天然 A 天然的麻油很好之类的吗？
几集好了，我真的很爱模仿别人讲话。那你模仿看看美玲啊，应该可以了吧？就是有粉丝拿平板放一张熊妹的，啊，真的假的？我也颇为分不分，基本上马友只要眼睛看过来，我就觉得在犯傻了。嗯，真的吗？嗯。好期待我下次 MINICON， 我想听 Dancing Monkey。 我最近哦，那个洗脑力很强耶，你知道 Dancing Monkey 吗？ They say oh my god 的那个，这个听了就会洗脑耶，给你们听 Dancing Monkey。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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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这首歌洗脑力超强。デイジー見に行きたいのにな。あたり天然メイションホ。你見に行こうと無縁なの？アンホー、ハロー。ランク。新会刊。我有拿麻油上，就当做有犯傻了。ゴリラ感謝の人はゴリラ。好笑。トッピー、ハロー、トッピー昨天谢谢你送我们好多礼物。だって今回も行かれへんやん。確かに。先来洗香香、好啊。草莓酱、ハロー、草莓酱。トッピー、晚上好。ダンスミダンスミ、おーおー。I've never seen anybody do the sticks you before.They say move for me, move for me, move for me, yeah. And when you're done, I make you do it all again. 成员开心我就开心，太好了，太贴心了。特别是把那个台湾关系，知道すぎる。接下来 ，Hello。My whole life, but it's time to see me dance just more time.マメイちゃんは見に来てほしくなさそう。来てほしいよ。そう来てほしい。あ、对了，我想到了，我想要跟你们说，我在想，因为我最近在想我的才艺是什么，然后我想要开始学一个东西。然后乐器的话，我当然不会乐器，但是乐器的话好像要准备很多东西，就像要买乐器啊等等的，然后上课也是有点贵，所以我在想要不要学钢管舞。你们觉得呢？如果我开始学钢管舞，你们会讨厌吗？还是还好？什么叫我心情差呢？但美玲打预防针，钢管舞不行吗？我在想呢，我真的很想去。怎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表情？花生等你是什么意思？所以不行的意思吗？我很想要学，可是我怕你们会讨厌，开我认真，腰部会腿部会很辛苦，对，会有凹沉、凹车、凹青，会心机。真的吗？为什么？我们先素养，可以啊，我想看，不行。我有看那个台北的钢管舞蹈教室，可是我发现在上课的时候，几乎都是女生，但是要穿很短很短的那种，就是有那种内裤内衣的那种钢管舞，对我的心脏都不会，太可爱了。为什么会讨厌？因为太就是。路线太不一样那种感觉，对对对对，承受不了，对，承受不了。我在超商买了果冻去探病，承受不了吗？对，钢管，对，割とどうでもいいや。結構真剣に話してるんだから。妹ちゃんの声音要求当然可以啊。我说我们会新，啊，然后四号三号的裙子也很短啊，而不一样呢。むしろ僕もやりたいから一緒にやる。一緒にしちゃう。
然后我可以报名当官，这个变态，臭阿葵这个变态，谢谢痛了啾啾，抱紧紧的跳，要抱紧紧的跳，哦对对对，不然我会跳甩下去，甩下去，滑下去，有点危险。哎，我今天看一个小时而已哦。好久没有只有一个小时这样，还好吧，我们都会用专业这样看的角色看，说的哦，你说的哦，有转，那你有转的，这是什么点来的，一个小时做了，对不起。都给这阵梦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爱孤寂是推，我最近很想要学的东西太多了，怎么办，钢管舞啊，瑜伽啊，还有拳有氧拳击也是舍不得啊，然后还想要学心理学啊，然后想要学的星座的什么的等等的，就是很想很多很多很想要学的东西，怎么办，大家想要学什么吗，太多了，这个太多了，怎么办，完全に広く扱うなんそうだよね、でもね思ったよ、広く扱ってもいいのかなって、インタマーハジョブチェン心理学、对 心理学还不错耶，只不知道在哪里学，然后还要还想要学证券耶，太多了太多了，我想要学的东西真的太多了，而且我今天发现，我今天参加讨论会，然后我发现我的英文真的退步很多，就是有一种专业的单词就想不起来，所以我需要再努力学习一下英文，太多事情要做，想跟猪猪老师学跳舞，去啊去啊，他在台北教啊，去看看啊，去看看，幸好昨天晚上两组都有轮，看见那个妈有跳舞这么厉害，可以尝试很多种舞蹈，对，我在想呢，娘娘范吉我写的啊，范吉过来，你是练的有氧拳击要一起吗，水海舞什么证券吗，最近各国股票狂挑水，对是证券吗，对是证券，对证券，我也好久没有读英文了，我都在念日文，太棒了太棒了，可以跟我学啊，虽然我的日文不好。Kex 是真正对，龙骑士 ，Hello， 欢迎你回来。还要想要学什么？不知道，就是因为日本有很多很多奇怪的那种鉴定，就像 ball pen gun 的原子笔鉴定之类的，那些有的没的都很想要学。不愧是大阪人，想要学大阪腔。哎，我昨天我跟美玲讲话，然后诗雅的品涵、诗雨都听得懂。然后我在讲那个，我跟美玲在讲什么马健宇，你知道马健宇吗？江江佑是一个日本的很帅很帅的那个演员。然后我们在讲他的事情，然后结果诗雨听得懂，有点害羞哎。后来我就故意讲大阪方言。诗雨看过你的娘娘棒子吗？没有耶，我才不会攻击他的英文，我现在会汽车专业英文，汽车专业英文是什么意思，汽车专业英文没讲结果是刚才耶，やろうと思っていけるよ，さあや哦哦，边界的意思，我知道那个意思，可是我不知道怎么念，谢谢你阿葵呀。再十分钟，怎么搞？开香槟，行不行？呀，开香槟，行不行？呀。还有想要学什么呢？因为我姐姐啊，姐姐最近去料理教室。料理教室，你有看过我的那个啊？不是，你有看过我的 IG 的情人节去做？哎、啊，我情人节那一天我在大阪，
然后我跟姐姐跟姐姐的朋友一起去料理教室，然后吃做甜点。然后那一天姐姐就是开始当会员，然后好像大概一个礼拜一次都有去上课。然后姐姐之前是不太会做料理，但是现在会煮很多饭呢，很多种饭。啊！魔戒真的不行，这样子撞我。料理的料呢？还是料理？料理？料理？葱干麦呢？ありがとう教えてくれて。祖母他那害羞，到底是聊的什么？简单来说，就是汽车各种哦零件部位的英文啊。所以是你的工作是关于汽车的吗？毛鼠暴走，对啊，他在暴走。对不起大家，然后他在闻我的脚臭，太香了，没办法。啊，二声你听过的三声，奶奶我不会念呀，所以个那个那个，哎，所以料理就是这样子吗？不给我们吃的情人节甜点。我的白寿情人节是跟雨晴、雨晴跟肉肉一起过的，超开心。我们那一天去吃韩国料理。韩式料理超好吃的，市政府的礼物还只有一次しかない。そうなの？礼？なるほど。理解的礼ね。事故だ。ごめんなさい。大金哥 ，Hello。なに？そんなこと言わないで。まだ脚都好香的，好不好？哎呦。Bellflower， 怎么了 ？Bellflower， 你把杰哥上写的搞了哦，なるほど，わかった。啊，そういうことか。妈要怎么去单电灯泡啊？我去单电灯。你有听到麻薯的声音吗？超可爱，好可爱。但有时候这样子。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里呀。七七、麻友、肉肉都是 Bellflower 啊，对呀、啊，超开心的。理由你们搞到啊？理由？理由吧？理由？理由？因为麻友的油啊是二声对吧？说不定麻薯希望你踩他，是？不是鱼苗？我不是鱼苗。ピンポン、ありがとう。ピンポン。啊，可是如果是乐器的话，想要学看看，哎，哆啦咪，哆啦咪在哪里？什么鼓？什么鼓？鼓鼓？哎，好像太鼓也是可以哎，太鼓我也想要学看看，和太鼓，和风太鼓，和太鼓。你今天开，今天你开播好短，对啊，一个小时而已，对不起，这下次开两个小时啊。这样子刚刚好吧。谢谢暗红的鼓励。学坏的麻薯和太鼓，对，和太鼓，哎，感觉好厉害，就是感觉我的手臂会变瘦。可是，哎，台北有和太鼓教室吗？如果有的话，真的很想去。哎，国树 ，Hello， 国树，好久不见，国树。和风太鼓的话听起来不是，不是和风，不是和风太鼓，是 和太鼓，这是太鼓乐器那个和风太鼓听起来很好吃。不过钢管可以学啊，就是比较一般舞蹈更累。对啊对啊，钢管舞很想学。然后雨晴也跟我说过他也很想学，所以如果我去体验看看，然后觉得很好，我再找雨晴一起去。太古印象中台湾有地方学啊？真的吗？真的、哦，我以前想要学三味线呢，但是很少看到有在开课。对对对，而且我想要学古筝吗？古筝是古筝吗？因为那个我的大学有古筝社团，对我也想学看看。我的肚子也蛮有大，你的肚子才没那么大。雨晴当当光钢管，你跳我什么？对啦，他很瘦，很像钢管啦。他很瘦，很瘦，他的腿好像钢管。
我有学过泰国，不过是中国式的。哎，真的假的？还有去庙会上表演过。你在哪里学的？告诉我，我想去学。你要去钢管舞，我要驾救护车。啊，现在就是泰国去做。哎，但我结果没得过得了。每天有换到排球，哈，排球。嘘，不能让七七知道。我是幼稚园学的，小朋友的泰国。哦，小朋友泰国。哎，我想去大人泰国嘞，怎么办？已经开始回五旗钢管。这是学校社团哦，学校社团哦，排球吗？哦，是哦，他有参加社团哦，我第一次知道哎。我上次我在想要不要参加羽球社，因为我不是有那个吗？球拍跟球衣跟球鞋吗？然后觉得我都没有在，因为我觉得很浪费。我想要去上看看，大学的羽毛球社团，但是他那个报名表那边有学，真的非常非常非常想要学的人来报名吧，这样子。然后就觉得，好像想要学，可是也没有到真的非常非常非常学。然后有时候卡在工作啊，所以就是有点不好意思请假，所以我就后来没有报名。你问我买的好，国际标准舞，哎，那个不行嘞，我那个不行，我跟男生跳舞真的不行。就是国际标准舞是要跟男生跳舞，我就害羞，就不要。七七把钢管打。对，他会那个摔起。晚安，好久没有看到你的球衣，对不起，我会去，我上次打的时候是过年嘞，哎呀，很好玩，我学过，真的吗？可以 Google 一下，好，台湾一个优秀的团体，好啊，我等一下去看看，天干了没讲个对。会害羞，我一定会害羞，不行，我不能看他，而且我不想碰他，这样有，对，我想碰男生，我不想碰男生的身体，这样子跳舞有点害羞，不行。遊びは続けないという意味？什么意思？就是我好久没有跳，快忘记哦。你之前有跳过吗？不跟。哦，说的呢，滴滴好歌，你之前都有学过，真的假的？到大学都是学羽球，哇，那感觉很厉害耶。哎，对，真剑，真剑有だと思えば，あ、いける。え、でもこうパッて見たとき、あ、真剣佑じゃないってなったらもう泣いちゃう。滴滴，全世界男孩子的妈呀，我也害羞。肌肉大叔也不要吗？我再考虑一下。穿了球衣去社团才发现大家都穿得很随便。对，我有发现。負けんやったらもう両手で絶対きついですよ。でも離れないかもね。我当时也是羽球队的。真的假的？怎么那么多人在有学过羽毛球啊？而且是羽球队耶，好厉害。不过只去了一年。哦，摄影社团也不错啊。对，我也想要开始，我也想要学拍照耶，觉得很多粉丝们很会拍照，然后觉得好厉害，我也想要，如果我自己能拍很好的照片那就好啦。对啊，那是卡儿子哦，那是什么？最喜欢羽球队的队服，穿起来很舒服。是哦，那下次给我看一下。继续开车过来看。那我先念排行了，因为我今天开一个小时而已。对不起大家，下次期待。好，今天的排行虽然只开一个小时，今天的第十名现在在有氧课，现在在上有氧课的二三，谢谢。今天的第九名是黑流星，谢谢。今天的第八名是空空，谢谢。今天的第七名是通谋，谢谢。今天的第六名是呱呱，谢谢你。然后今天的第五名是命，谢谢。哦，这个品行超可爱的。今天的第四名是香菇，我是模仿了你的大头照。今天的第三名是本丸，谢谢本丸。今天的第二名是田中，谢谢你。
你那第一名，第一名是炸虾，炸虾哎，炸虾。可是他是第一次来看，哇，第一次来看直接当第一名，太厉害了！谢谢你，炸虾。学拍照吗？举手。真的吗？你可以教我吗？其实呀，我都拍好，猴车、游览车多。哦哦，我好像有看过。カメラ勉強してリンリンの可愛い写真。嫌だ。いっぱい自撮りして送る。ケックス、谢谢你的大声说爱你。え、是不是？哎，对不起。那今天的，因为刚刚他送我大声说爱你，所以他变成第一名了。谢谢ケックス送我大声说爱你。雷哥读书完回来已经要关了，对不起。你刚刚读书读什么？以恩，谢谢你给你一个熊抱。哎，那这样子，谢谢你的，给你一个熊抱，超可爱的，乖乖。自撮りで一眼つく風呂は確かに。自撮りはひどいよ。なんで？香鱼。哎，谢谢大家来看我直播，不过我差不多要关了，所以大家下次见喽，拜拜。